现在大家乘坐直河的新车，要到微热山丘，路程10公里。那你们是在弄什么？在挖宝。现在要到第3站微光森林，这里距离比较短，只有3公里。微光森林凤梨酥。现在要到很近的猴探井天空之桥，距离只有几百公尺。我们73了，都是65年次的老师，退休老师。65年退休老师165啊。月亮很大哦，月亮。哦，月亮很大。哎呦，托你讲你特。来，我。你这边上来。可以。好。
下午6点。